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老师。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 IG、FB 还有 Twitch。右上角是大师的天天节手游的赖社群，那也可以加入。那输入密码334568就可以加入了。那今天要介绍的，天天节手游的角色呢是音系，也就是宾里的姐姐。好，在原作中，幽城幻剑录中，后庸与宾里可以说是一对超人气的 CP 组合，两人都是由罗活神制作的精美人偶，后被册封为祭司与剑士。但是罗活神在创造良史前还创造过一对人偶组合，那就是阳环和阴系。今天大师兄和少侠们聊一聊这个组合中颜值担当的阴系。好，那个是后来画的一个 CG 图啊，这个画的还蛮不错的。阴系是罗喉神依据女娲人族的样貌创造的，和宾尼可以说是师出同门，但是他的五官却不是妹妹宾尼那么精致。阴系思维很纯粹，极少有情绪波澜，千年来一直守护着幽城的天洞里。他的一生就是完成罗喉一族的使命而上，残绝屠戮，赤血灭魔，用来描述阴系再好不过了。在守护天洞仪时，阴系首次登场，他没有顾及同门交战而选择手下留情。从他出现开始，便与后庸转世的夏侯仪与宾尼展开了殊死决斗。在他的眼里，眼前两位所谓同门，一个只剩下污秽俗世魂魄的转身残骸，一个是被俗世虚像所迷惑的反逆叛徒，带着一群女娲创造的蝼蚁来玷污罗侯族圣誉。在他的信条里，敢党破坏罗侯族重返冥界的一切阻碍都也必须铲除。我等奉罗喉神之命要诛尽叛徒，蝼蚁更是容之不得。好，这个是手游当中阴系的招式动图哦，感觉有调过，跟上一次封神我们不太一样。也正是持着这一份来自罗喉眷主的狂傲，阴系的进攻招式十分凌厉，掌中的巨斧每一招一式皆是杀招，这让夏侯仪与宾尼一开始难以招架。阴系手中的巨斧韧度极强，可将攻防集为一体，将冰之力依附于冰刃上，威势骇人。相传有开山断流、横扫千军的实力，这令夏侯仪等人感到十分头痛。但是夏侯仪与宾尼也非等闲之辈，经过一番恶战后，阴系终究还是败阵下来。在临死之前，阴系还一直坚信罗侯族终有重返冥界的那一天。冲阵哦，这是他的招式之一哈。都可以看看一次，感觉又改过，跟之前不太一样。阴系这一生将为罗侯一族奋战的信条刻进骨子里，直到死前也没有放弃自己的信仰。对于罗侯一族来说，他是忠实的小骁将，但对于万千黎民来讲，他就是助纣为虐的恐魔，恶魔还恐魔哦，这个好特别哦。好，正吧，啊，可是，在幽城里面，阴系不是长这样哈。或许是因为所属阵营不同吧。他的一生如此纯粹，不过只是想尽力守护好所爱惜的一切。这其中的是非对错，就留给后人去评说吧。尊神，阴系愧意。哦，这是他的戏剧图哦，整身哦。我老实说，画的蛮好的哈。跟阳环比的话，阴系真的是完全的是。改了另外一个风格了哈，为什么这么说呢？给大家看一下，阴系长这样，以前哦，像是这样，来跟他，像是这样，手游是这样啊，幽城是这样，手游这样，幽城这样，眼睛都不一样了，眼睛它像是很像那个哦，眼睛的颜色其实一样，可是它是黑色的，眼白是黑的。可是手游是白的，嘴唇不太一样，然后脸也有一些那个琴面啊，还有这个凹痕的感觉，然后整差很多了。好，再来，然后阴系是属于冰的哈，是职业是铁卫，跟冰的一模一样哈。好，天赋幽冥冰赋。主动攻击伤害按百分比提高，自身附近的敌人行动力降低且无法守卫。
护卫，水天赋可以很好地为友方争取到翻盘的机会，所以要好好利用这个天赋啊，跟宾利一样哦。英系不愧是罗侯神座前的得力战将，无论是一打五还是一打四，只要进入敌人的利符所及之处，那便让他们一起上路。龙影们够胆了，就一起上吧。好，这是幽剑迷影哦，一把巨剑往上。欸，他真的不一样欸，跟第二次风车不太一样。我记得他之前不是巨斧啊，对，之前不是长这样。从 CG 图看啊，之前是这样子，可是他怎么变成就是真的斧头的样子啊？这样好奇怪哦。嗯，好吧。英系与宾尼说到底是属于同源，两人同是冰属性，且都可以释放强力技能幽剑冥影，坚抵于无形之间。英系凝聚幽界的寒煞之气，化念于一柄势力剑般的冰晶，以迅雷之势刺向敌人，直插敌人心脏，可谓是快准狠。快准狠，我们是念快很准啊。以上就是英系的角色介绍了。如果少侠还有其他想要看到的人物，记得在下方评论区告诉我哟。期待与你的再次相遇。哦，古伦德，哎，古伦德之前有介绍过吗？风寒月好像也有介绍过了吧。不过以英系来说，真的改得还蛮不错的。这个腿，每个女性角色都露大腿，然后她多了这个大腿的琴面啊，一个好像是蛇的琴面。那在幽城里面呢，是其实长这样了。但他其实应该是拿刀没错，但是他好像是从身上长出来的吗？看一下，是从身上长出来的吗？哎，对，好像从身上长出来的，只是这样看不太清楚。看清楚吗？啊，就看不太清楚就算了。但他其实，我记得在幽城，我那个等级打他们两个，其实还不是很好打哈，还蛮难打的，蛮难打的。好了，那么今天这集就差不多到这边了。那再帮忙宣传一下哈，就是在《天行者》手游路测哈，第三次的封测，在2021年的一月会公布，那什么时候呢？目前还不知道。那台版的话，也目前也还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开放公测或是封测，都还不知道。那预计，那正式开服是明年的三月中，所以如果要先玩路服的话，可以先去iOS 去预约哈。那台湾的地区是无法预约的哈，记得改成大陆地区。那安卓到时候也会同步开放，所以。如果你不想改你的时区的话，就是用下载 APK 档的方式到你的手机里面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今天这集到这边结束啦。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记得追踪 IG、FB 还有 Twitch。谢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拜拜。